如果动物都变成胖子，那整个世界都会毁灭。只见800斤的长颈鹿来喝水，可肚子太大了，伸长脖子也喝不到水，还不小心滑到水里，成为史上第1只被淹死的长颈鹿。肉食动物最倒霉，一只猎豹眼看就要追到小羊了，结果撞翻了小羊，自己也免不了翻车的命运。失败的猎豹趴在树上，思考要怎么减肥，结果一个翻身，猎豹的狼狈把鳄鱼笑傻了，说要给猎豹展示狩猎。鳄鱼趁着斑马在河边喝水，斑马们无法翻身逃跑，鳄鱼也无法咬到它们，只能等水流推它翻身。天空霸主老鹰表示胖子翻身那都不是事，他朝狐獴发起攻击。胆小的狐獴看见老鹰，急忙躲进洞里，但太胖了，大家都被弹来弹去，但老鹰也抓不到他们。胖子翻身不是问题，但飞起